其实今天民进党团一开始看起来确实让大家觉得是急的，因为他要禁复二读嘛。是。后来国民党、民众党跟时代力量都抗议了嘛，于是后来呢，这个就撤回来。但是呢，后来他们当然还是有这个表决的优势，于是表决就现在成功一读复委了哈。但是呢，为什么会这个引爆这么多的质疑哦？包括了这个上一夫讲说，竹科也不是今年才成立的啊，竹科发展的不好吗？所以他来质疑说民进党这样的说法。但是民进党也讲说，其实合并之后林智坚的可能挑战最大，他其实很难选的啊，所以是没有选举考量。到底谁说的对啊？我先讲老柯的那个说法啦，他为什么只单挑林智坚的挑战大？那是林智坚是保证升格之后就会变市长嘛？我觉得这个说法就有问题啦。我先讲老柯的那个说法啦，他为什么只单挑林智坚的挑战大？那是林智坚是保证升格之后就会变市长嘛？我觉得这个说法就有问题啦。我讲白一点哦，就是说刚刚冠廷有一些的说法我可以接受，但有一些我老实讲我自己做政治记者我没办法认同啦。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嘛。过去有一句话叫"山也 BOT， 海也 BOT" 啦。现在我们看到你法案也要禁复二读，你预算也都禁复二读，委员会就撤掉就好了啦。一读不是问题，你知道吗？就法案念一面嘛，就谁提案的什么东西嘛。重点是你要交付委员会继续进行审查。你说总预算案哦，你就讲说国民党不审或怎样啊？所以你民进党怎样，你也干脆就不审，反正我们就直接抽出来，就直接禁复二读，然后朝野协商，反正吃定你国民党不协商，冷冻期1个月完之后直接大家表决把它结束掉。那国民党委员不尽责，你民进党立委也不尽责吗？你也不审预算吗？第二个，今天地治法，你告诉我真的有急迫性吗？刚刚讲说你只修一个字，不是针对性，我跟你讲那个字问题才大啦。地治法的第4条，他现在去修的那个第1项是说125万以上且什么，巴拉我不要重念了啦。可是当你把且改成或的时候，第一件事情就是125万其实不是门槛嘛，因为你就算不到125万，你也 OK， 你答后面条件。对。那我们就回来看，你今天足合并完好了啦，人口有到125万吗？102万也不够嘛。所以国民党他也不是笨蛋啊，他也知道说你今天这个搞下去之后，我干嘛跟你新竹县合并啊？我新竹市就可以单独提了啦。我干嘛跟你搞竹合并？我新竹市我跟你合并，我人口也不够嘛啊！我针对新竹市，我就单独提让它升格就好了啊！你今天回来看哦，第二个就是那个货，我跟你讲那个问题才大。当你讲说货在政治、经济及文化叭叭叭上面，那我请问一件事情，谁来认定叫做特殊需要？是行政部门认定吗？还是谁？没有任何一个机关可以认定说，你有没有特殊需要？所以今天你县市当然可以提，我当然觉得说冠廷那一块讲说啊，你大家都可以提呀。那问题是什么？你会发现它很有可能会变成叫选举红利。今天要没有选举的大家都不提嘛，这就是这一次为什么提出来被人家骂的最凶的。你过去7年你们也都不提，突然你今天讲说我为了新竹啊，为了什么发展，我们再回来回溯一下，大家可以 Google。林智坚当时你们在提竹合并新竹要升格的时候，一开始有提出竹合并的议题吗？没有吧？你们当时提出来是讲说，哇，我的统筹分配款，我这缴的税这么多，我们分到这么少，你们是伪急呢？我站着就有跟讲的，你今天把所有的这个统筹分配款拿出来讨论，我觉得可以接受，这个不是第一次嘛。你知道之前在立法院还有各县市首长跑去立法院，你知道吗？然后去要钱嘛，一起冲来就拍款。你知道我们在那个会议室里面就看到县市首长大概出来挑，说我今嘛分偌济，恁分偌济。那时候大家就在讨论，你说统筹分配款，那时候也没有什么处理啊。我讲白一点，所以如果你原先的想法是说，我为了钱，我真的觉得这个该讨论啊。为什么？因为这个长期以来的这个陈哥嘛，确实有问题。但你今天跟我讲说你竹合并，我光这样讲，谁现在还需要？如果这个字过的话，那不需要合并啊，干嘛合并啊？我新竹是单竹升格啊，我林智坚就可以自己出来选啊，因为我从这个所谓的一般的市跑成直辖市，那就跟比照当时胡志强他们的那个说法说啊，我嘛过去继续算啊，因为我今嘛市无港啊嘛。那这个就是乱搞，我不认为你民进党不清楚知道这件事情，说它到底造成的影响会有多大。再来就是，如果今天按照冠廷的说法，你各县市都可以提，提是一件事情啊，准驳权在执政党的手上，那以后变成执政党的利器耶。那我今天任何一个选举，我只要这样，我问你啦，新竹市跟新竹县对于市民来讲或县民来讲，谁会反对升格啊？光那些议员都赞成嘛？我从一般的县市议员，我变成直辖市的议员，我跟你讲，连钱都变多啦。他们当然不会反对嘛，所以不能拿这个事情拿来作为一个帽子。我觉得认为这件事情在蓝绿的问题上面是超出的，但他应该跳脱蓝绿，就说如果今天在所有的事情上面，你们只为了就说你告诉我说我改一个或没那么严重，怎么会可能不严重？
你那个125就可以拿掉了嘛。我讲白一点，那如果你那个货放进去，干嘛要125万的前面那一句？不用嘛，你只是说啊，我要达到125万，所以我当然可以升格。那你的第2条也可以废掉啦。第2条弄什么200万？弄200万干嘛？哎，你就弄了一个双重标准，你们不管，你们就只说哦，没有，我们只改一个字，我们不是针对新竹。那我就讲白啊，你当国民党也白痴吗？连我们都看得出来，就是你新竹市就可以单独出来玩了。你今天把其他的这些东西，我跟你讲，他们也不需要再去搞了。那你今天如果要讨论预算，我老实讲，执政党你今天你自己的委员说，你自己的县市首长出来讲说，哎，我们觉得在这个预算上面，我们觉得有困难。你们不去讨论预算，居然觉得说那没关系，我就把你拉上来，你也在分级，各个分卡贼。那对于其他的县市，你们自己有执政一大堆县市，那些怎么办？那他也出来叫你也给他升格吗？所以我真的觉得在这一次里面，其实真的凸显的是立法委员的不用功之外，他真的凸显就是说一个政党居然为了他自己的政治的想法，就可以把他无限上纲到一个什么都不管。那我觉得就非常非常的可悲啊。先讲啊，这个柯总都要讲说，哎呀，这个不一定啊，搞不好合并升格之后，林智坚也不一定选赢。这句话他固然是没讲错了，不过现在问题不是出在于说合并之后谁选会选赢，因为人民不关心到底是谁选赢这个问题啊，人民关心的是说你做这件事之后，对于整个国家社会来说，到底是加分还是扣分嘛？所以我觉得有2个方面哈。第一个方面是在他的论述当中，他要把急迫性跟独特性讲清楚。什么急迫性？今天总统发文讲说，哎，这个新竹县市合并升格有其急迫性。那我就问你，执政6年来，为什么是此时此刻有急迫性？你说，哎，这个中美贸易战，全世界供应链转变，其实也有1、2年的时间了。如果你那个时候真的说啊，一个远见，对不对？你大可以在这个你总统选上之后，或者是你把它放在你选总统的政见里面嘛，所以我认为新竹县市应该合并升格。如果真的是经过了人民的选择考验，这时候推起来，当然正当性会加强很多。可是你突然在说跑出来说，前面都好像没有感觉到急迫，现在突然急迫的时候，大家都会问你说这今天还 gay？因为现在人家外面一直在骂你的，不就是说你唯一急迫的只有选举吗？就引起人家这样的联想嘛。对。第2个独特性，为什么独特性要加强？我讲一个例子，彰化。其实彰化的人数是够的，对，他不需要再去修法哦。彰化它可以升格哦，为什么彰化这次没有？是新竹。啊，你说啊，因为新竹有这个民意啊，彰化没有。新竹有竹科。对，可是问题是你今天在讲说什么民意支不支持的时候，那如果你真的说民意支持，那应该是新竹不管是县民、市民，甚至县长、市长，应该都会来支持啊。但是你现在看起来好像是有一半的人其实这个蓝的至少蓝的这边不支持你嘛。所以这个关于这个独特性的部分，然后新竹有竹科，那难道彰化没有说有很多的我们制造业的隐形冠军其实都在彰化？就是你说你在这样讲的论述里面，对不对？然后你说新竹啊，因为它有竹科的时候，人家都会问你一个嘛，那苗栗的这个也铜锣也有个科学园区啊，那你怎么没改包包里？哎，你不是说要这个整个大竹科大科技园区吗？但是好像现在府院党早就已经超前拍板说，只有新竹县市合并，不处理苗栗嘛。那今天又有很多说啊，新竹县市40年前就是一家这些等等的。对。那人家也会问你说，那苗栗的竹南呢？苗栗的竹南以前是跟你在一起的，那后来因为行政区划重划的关系，他把它变成苗栗一部分嘛。那现在苗栗当然不会同意让你把竹南拿走，对不对？因为它是一个很发展的地方，税收高。哎，对。可是你说，那就切割分开处理，到时候台湾的西部、北部这边这一块，左上角这一块，几乎全都是直辖市，只剩下一个苗栗是县。哎。那你这样子对于苗栗的县民来说作何感想？对于竹南的这个民众来说作何感想？所以我觉得你这方面的论述，如果你还没有讲得很清楚的时候，你当然一定会被人家质疑、被人家挑战，所以这要加强。第2个，刚这学伟哥有提到的关键财划法，财划法有长话短说啦。它其实就是说，国家的税收全部收到国库里之后，由中央来分配给各个县市，说我给你们一些钱，让我们去做建设。对。那这财划法里面有规定说，中央分给县市是要统筹分配款里面呢，它的数字是所得税的10%、营业税的40%，还有货物税的10%。各位，你知道这个比例是什么时候定的吗？这个比例是民国88年的时候定的。88年的时候是2都哦。对。后来变成现在6都嘛，那之后加1都新竹之后变成7都，未来可能还变9都的时候，
如果这个财划法这块饼一直都不改，你这个比例都不改的话，其实你越多就变成是越多人来抢这块饼。对，那在抢这块饼的时候，每一个饼越变越小。那你今天说为了新竹县市合并升格，在这个立法院里面要用逕付二读的方式来推动这样等等的法条的时候，其实人民在问的是说，那你后面那些配套到底什么时候要出来？对。你今天如果你所有说帖里面，你可以告诉所有不止新竹县市，还有包括所有现在6都跟非6都的民众说，我这个通过之后，我什么时候会提新竹县市的这个合并的这样的一个规划，合并升格规划出来之后，每个县市你能分到的财源有没有所改变？你是不是说，其实每个县市分到的财源越符合公平正义的时候，民众当然会来支持啊。可是因为你现在后面是没有一个问号嘛，一个问号的情况下，大家当然会想说，今晚喜被冲上，对不对？这个质疑就会出来。那当然我要说啊，其实国民党你也不用觉得太高兴啊，说哎呀，你看这个民进党又露出马脚，因为县市到底什么直辖市啊，到底要怎么样区划，这是国家政策、国家大政的事情。我说任何一个政党其实不用去考虑选举了。你看当时把这个台北县变成新北市，台中县市合并，这种升级之后，一定是谁执政吗？不一定啊，对不对？你看台中本来又胡志强，又林佳龙，现在卢秀燕嘛，那新北未来也很难讲。对，所以不是去想说短短的1任2任是谁选，而是你这样升格之后对国家来说到底是怎么样的影响？那国民党你今天说你反对这个，好，那我们人民当然有权利知道说，那对于国民党，你说你是准执政党，你要挑战执政，那你对于台湾的区域规划是什么？你现在意思是说你反对新竹县市升格吗？如果是的话，你大声讲出来啊，对不对？或者是说你国民党主张的是，其实彰化要先升格，那你大声讲出来啊。升格之后，你对于这个整个国家的财政钱要怎么分，这个要讲出来啊。不是说在立法院打架打一打没事因为国民党每次在立院打架，最后都没下文啊。监察院提名也打架，好像也没下文。然后呢，做猪肉进口，你丢这个大肠小肠内脏，后来也没下文。那你现在这个地治法，你又要打架，会不会以后没下文？然后总预算你又要罢审，又要卡，那之后到底这个国家要走到哪里去？我觉得两大党民进党固然该把他的方案说清楚，但是国民党你也不能够纯瞎反对，然后你不讲出你的另外一套，你要能够讲出另外一套的时候，你当然才能够呈现出你是真的有能力做一个政策对话的这样一个政党嘛。我觉得两大党在立法院里面除了这个打架的画面之外，应该要给大家看到更多是关于政策上面的辩论跟对话。